上午我们讲到这个骚扰集群是吧？哎，我们讲骚扰集群，然后把这个骚扰集群的这个结构把它研究了一下。这里面分一个物理结构和一个逻辑结构，然后这个物理结构是我们看得见摸得着的，逻辑结构是它实际的这个存储的结构是吧？那么这个我们要完成的这个集群呢，我们要搭这么样的一个集群。这个集群呢，它有包含有三个 ZooKeeper 节点啊，我们上午说过了，ZooKeeper 要。单点的 ZooKeeper 是不是不太稳定啊？哎，如果有问题，单点的时候有问题，如果这个 ZooKeeper 要挂了的话，就会导致我们整个集群就挂了，是吧？哎，所以 ZooKeeper 我们要保证它的高可用，就需要有 ZooKeeper 集群。那么 ZooKeeper 要想集群里面，至少得应该有三个节点，是吧？哎，两个节点 ZooKeeper 呢，这时候它是没有办法进行投票的，是吧？哎，没有办法进行投票，哎，但是三个节点这是很容易就比较容易超过半数了，是吧？哎，那么这里面还有有 ZooKeeper 集群，还有一个 Solr 集群。Solr 集群这里面我们有四个 Solr 节点是吧？哎，四个 Solr 节点，也就是说明我们有四台 Solr 服务器吧，四台 Solr 服务器，然后每一个服务器上，然后存储一些内容。然后这个是，我们看一下，每一个 ZooKeeper 是一个服务器，一个 Solr 是一个服务器。这样的话，我们需要搭这个集群需要7台服务器是吧？7台服务器呢？这个一般电脑我们跑不起来是吧？哎，我们就只好弄一个什么呢？弄一个伪分布式还得是吧？弄伪分布式，我们就需要在一台服务器上启动三个 ZooKeeper，四个 Solr，是不是这样？那也得这么干是吧？这也是因为这样比较简单是吧？那么看一下我们这个集群，集群的需要的这个服务器，那么需要7台是吧？需要服务器，需要这个 ZooKeeper 需要3台，那么这个 Solr 需要4台是吧？那么总共需要7台。那么如果我们没有7台服务器，我们也至少得有3个 ZooKeeper 实例是吧？那么搭建伪分布式呢？伪分布式，知道什么叫伪分布式吗？假的是吧？就不是真的啊，并不是真的在那个机器上搭，我们只是说创建多个实例嘛是吧？哎，伪分布式这里面 ZooKeeper。是三个实例，那么这个 Tomcat 呢？Tomcat 也是4个实例是吧？Tomcat 需要4个实例。Tomcat 一个 Tomcat 下面是不是有一个 Solr？哎，就是需要有4个 Solr 是吧？需要有4个实例啊，那么需要这么一个结构啊。那好了，这个结构呢，我们先看，接下来我们就要搭这么一个东西。我们这个虚拟机呢，我们就看一下，我们这个虚拟机还是用我们这个 Solr Cloud 这台虚拟机是吧？哎，154这个，那么在一台虚拟机上搭三个这个 ZooKeeper 实例，4个 Tomcat，一般的我们都能跑起来是吧？哎，你把内存调大一点啊，要不会特别慢的啊。然后呢，这个注意还有一个 ZooKeeper 呢是 Java 开发的。哎，所以我们要搭建 ZooKeeper 需要的东西，需要安装 JDK 是吧？哎，ZooKeeper 需要安装 JDK，这就不用说了吧？那么ZooKeeper 需要 JDK，Tomcat 也需要 JDK 是吧？大家都是跑在 JDK 上是吧？这也就比较简单啊。那额外的东西就不需要再装了是吧？那么需要装这个。那么接下来我看一下这个集群搭建的步骤。集群搭建的步骤，首先，我们分成两大块吧。第一块是，先是搭建 ZooKeeper 集群是吧？这是 ZooKeeper 集群搭建，然后是第一部分啊，第一部分，然后第二部分，是搭建 Solr 集群是吧？先看这个第一部分，搭建 ZooKeeper 集群。ZooKeeper 集群呢，首先第一步，需要安装 JDK，这就不说了吧。哎，那么需要我们把这个 ZooKeeper 的压缩包上传到这个上传到我们服务器是吧？需要把这个 ZooKeeper 的安装包上传到这个服务器。好，我们看一下，现在我们这个服务器上154是吧？这里面是不是有 ZooKeeper？哎，传上去了，就有 ZooKeeper，然后解压缩啊，
第二步，然后把这个 zookeeper 解压缩，解压缩这个不用说了吧 ，tr.cxf zookeeper， 然后把它解压，你就得到了这么一个 zookeeper 一个文件夹，是吧？哎，那么我们这样，我们在这个 usr 下面创建一个目录，是吧？mkdir， 然后 usr local， solar cloud 啊 cloud， 创建这么一个目录，然后我们把这个 zookeeper 呢往这个 solar cloud 下面复制三份，是不是就有三个实例了？ copy 这个 zookeeper， 到这个杠 usr local solar cloud 下面 zookeeper 零一，行吧？这是一份，哎 ，cp 杠 r 是吧？哎，零二零三，哎，现在是不是有三份了？哎，我们看一下这个 cd usr local solar cloud 下面是不是有三个 zookeeper？哎，那么现在就有三个 zookeeper 实例了啊。那么有了这个三个实例之后，我们就可以来把它编辑一下，然后第三步创建集群，第三步把这个 zookeeper 呢，zookeeper 向这个杠 usr local 杠 solar cloud 目录下复制三份，哎，我们就得到了一个有三个 zookeeper 节点啊。那么这时候，我们如果 zookeeper 安装到是同一台服务器上，那么你就修改 zookeeper 的端口，是吧？哎，如果它是安装不同服务器上，它你端口是不是就不用修改了？哎，那么我们需要修改它的端口。那么第四步，修改就配置 zookeeper， 配置 zookeeper。配置 zookeeper， 配置 zookeeper， 先看，先到第一个 zookeeper 里面 ，zookeeper 零一，这个里面，你在这个 zookeeper 的目录下呢，创建一个 date 文件夹，然后第一个在这个 zookeeper 零一或者是零二零三，这是不是以此类推啊？这个目录下创建一个 date 文件夹。就 date 文件夹是吧？然后第二步呢，在这个 date 文件夹上再创建一个 myid 的文件 ，date 目录下创建一个 myid 的文件，这名字就叫 myid， 没有什么扩展名是吧？然后三 myid 的内容为一，这是零一。零二下面呢就是二是吧，同样这个第四步就是 zookeeper 零二零三，以此类推，就是说这个零二下面就对应的零二就对应二是吧，那么是零三就对应的 ID， 对应三，你能理解吧？哎，好，我们把这个完成，然后在这儿 mkdir 创建一个 date 目录，是不是有一个 date 目录？哎，那么然后在这个 date 下面，创建一个文件怎么创建 ？touch 啊 ，touch 一个就可以创建一个新的文件是吧？内容是空的，然后你可以往文件里面写一些内容是吧？或者是 vim 是不是也行啊？哎，你也可以在这个 date 下面创建一个文件，或者呢 ，echo 是不是也行啊？把一输入到 date， 输出到 date 这个 myid， 现在是不是我创建在 date 目录下创建一个文件，然后并且把一写到 myid 里面？哎，这样的话，date 下面是不是有个 myid？ 你看一下 cat date myid。是不是就一啊？这就是我们在这儿又创建了一个这几步啊，然后配置 zookeeper， 然后呢，这是 date 创建一个 date 文件，然后 conf 是不是配置文件？哎，那么进入 conf 文件，
然后 CD 虚用 R， 哎，虚用 F 这个目录，这个目录下面有一个租点 simple CFG， 哎，你需要把它修改，给它改名也行，把它复制一份也行，是吧？哎，把它复制 CP 租点 simple 改成 ZO 点 CFG， 那是不是多了一个这个文件？哎，那么第五步进入 CUNF 文件夹，然后把这个 CUNF 把这个文件改名为 ZO 点 CFG 啊，改名这个，然后编辑它的内容点 CFG 是吧，编辑这个，那么这里面呢编辑这儿有个 date dir， 我们刚才是不是创建了一个 date 的文件夹，这个就是我们刚才那个修改，然后这个 date dir 的属性在这个配置文件中修改 zo 点 cfg， 然后把这个 date dir 这个属性指定为刚创建的那个 date 文件夹是吧，刚创建的 date 文件夹，那么这个里面我们要改的是它是吧，我看一下这个 date 在哪呢， cd usr local solar cloud 上下面的 zookeeper 01下面的 date 啊，是不是这个目录，这是 date dir 啊，有了这个，然后这是我们可以指定一个全路径是吧，哎，那么还有一个可 lint port， 这个是不是端口啊，哎，这就是我们客户端要连接 zookeeper 的端口号，默认是2181，这第一个不用改，第二个是不是需要改啊，哎，那么好，那么就是修改这个 z 点 cfg， 然后把这个clean port 指定为不冲突的端口号啊，那么这个不冲突的端口号就是01，就是2181，然后同样是02，就是2182吧，2182，然后是03，就是2183，哎，那么第一个可以不改是吧，那么这个把它改这个不用改了是吧，哎，这是这块，然后2181就这样了，然后再往下面是不是没有了是吧，哎，全是注释嘛，然后你在最后再添加一个内容，在这个ZO 点 CFG 的文件尾部的这个配置文件中添加如下内容，这个添加就比较多了是吧，比如这个要添加 server 点一等于它这里面有一个IP 再加上两个端口号啊， server 一应该是谁，是不是就是我们这个01这个实例，然后还有一个 server 点二是不是代表是哪个第二个实例是吧， server 点三代表第三个实例，那么这三个这一二三那都分别的是它的 IP 地址192.168.25.154是吧，154冒号是这个22881 3881，不要跟它冲突啊，不要跟它冲突，这是客户端连接的端口，这两个呢一个是投票的端口，一个是选举的端口，是不是各种端口啊，投票和选举是吧，然后呢这里面你再把这个是21，哎没事，哎什么情况，然后这是2182 3882 2883 3883，
当然这个端口号你可以随便指定，知道吧？哎，你可以自己随便指，但是不要重复啊，要不要重复，不要跟上面重复，是吧？哎，你把这个内容加进去就行了。这是啊，客户端连接的端口是2881，然后这是它2881的28813881，这是它这个节点这个服务器Solar 这个 Zookeeper 服务器之间进行通信，它互相通信用的端口，知道了吧？哎，是这个。那么这个都不能重复啊，都不能重复，然后添加这个内容就行了。告诉这个我们有三个节点是吧，每个节点它的 IP 加端口号，它的通信端口都是什么是吧，2881 3881，然后这是2881 3881，一二三，这是分别给它分配的 IP 端口。然后每一个节点你是不是都得知道其他节点的 IP 端口啊，哎，所以每一个节点里面都要加的这个内容是吧。好，那么这是一个配置文件就配置好了。我要不要截个图啊？哎呦，就这段吧，行吧。我们修改了一个是这块是吧，这个路径，然后只改一个端口，然后再加这个内容，然后这是一个 Zookeeper 的实例。那么其他的两个是不是以此类推啊？嗯，哎，那么其他两个，那么保存CD 点点杠点点杠，然后是CD Zookeeper 02啊，到这个02下面先创建一个 date 文件夹，然后 echo， 然后2，它的 ID 是2是吧，把它输出到 date 文件夹下面的 myid 这个文件，然后 cat date myid， 然后是不是2啊，哎，这是2，然后你在 cd 进入这个 cnf 啊这个目录下面，然后 cp zo.cfg 把它改成 zo.cfg 啊，然后 vam zoo.cfg， 然后看这里面内容，然后修改这个 date dir， 这个 date dir 这个需要改成我们这个实例对应的 date 是吧，这个实例对应的是应该02吧，这个不一样的地方就是这儿是吧，02.02-date 是不是其他都一样，哎，然后这个是不是需要改一下，哎，改成2182，然后最下面是不是还要添加那几个那段内容是不是都一样，粘过来就行了，这是第二个配置文件啊，修改完成，然后 cd 点点杠点点杠，然后是 cd zookeeper 03，然后这里面 mkdir， 然后 date， 然后 echo 3是吧，把它输入到 date 这个目录下面的 myid 啊， cat myid， cat date 目录下面的 myid 是不是3，然后 cd cunf进入到这个配置文件这里面，拷贝一个 zookeeper 点 cfg， 然后这里面点 cfg 啊，编辑它，这里面 date 第二是不是也是需要改一下，哎，改成我们刚才也是这个路径是吧，改成 zookeeper 03啊 date，然后改成2183，哎，主要是不冲突是吧？然后这个内容，是不是这块都一样是吧？哎，把它拷过来，保存啊。哎，什么情况 ？Server 一等于这个啊？我有执行它吗？啊。我复制里边吗？好，不理他。这个是我们这个，我们看一下这配置文件是不是改完了 ？vim 这个zo.cfg 是不是改过了？改过了没关系啊。这样我们这个配置文件就配好了是吧？啊，这样我们这个配置 Zookeeper 就配好了，然后第三步就完成了，然后第四步，然后有了 Zookeeper， 你就需要启动 Zookeeper， 是不是？启动 Zookeeper， 这个启动是进入到 Zookeeper， 你看一下，
CD 点点，先看零一吧 ，CD Zookeeper 零一下面，不管是哪个，是不是都有一个bin文件夹？哎 ，CD bin 下面是不是有一个 ZK Server， 有一个 CMD 和 SH， 应该用哪个？应该用 SH 是吧 ？CMD 这是 Windows 下的命令是吧？哎，那么我们应该使用 ZK Server 这个命令来启动是吧？在这个 Zookeeper 的目录下有一个 bin 目录是吧？这里面是命令是吧？我们使用这个 ZK Server 来启动这个服务 Zookeeper。那么它的启动就是点杠。ZK Server start start 这是启动是吧？启动。那关闭呢？关闭，关闭就是 ZK Server 点 stop 是吧 ？stop stop 还有一个是啊，看查看状态是吧？查看这个服务状态。是 zk server 点 state， 哎 ，status 是吧 ？status， 这三个命令是吧？哎，我们启动它 zk server server 点 sh 的 start， 哎，这是启动了一个是吧？那么接下来以此类推，我们要启动那两个实例是不是 ？cd 点点。再推到上一集，然后是 Zookeeper 零二下面的 bin 下面的 zk server 点 sh start， 是不是又启动一个？然后再启动第三个，哎，这样我们启动这个三个实例是不是都起来了？对。接下来我们就看一下它的状态是吧？那么 zk Zookeeper 零一下面的 status status。哎，你看它显示什么 ？follower， 是不是从啊？哎 ，follower。那么我们看，这是零一的状态，它是从零二呢，它是 leader 是吧？那么有几个 leader？ 一个 leader 是吧？两个 follower 是不是？哎，你看到这些，说明你这个 Zookeeper 服务已经启动了，这样这个 Zookeeper 集群就已经起来了。哎，是不是很简单？那么这个是查看我们这几个，这个第一大步是不是就完成了 ？Zookeeper 集群就搭建完了啊。